Hey everyone，各位上午好，早上好，感谢大家花时间来参加我们南卡罗来纳州的线上会。Good evening, good morning everyone. Welcome to join the South Carolina online webinar when we talk about why South Carolina. 那首先呢，我们请我的老板就是。在常住在南卡州的 Amy Thompson 女士，来给我们讲几句话。So let's get Amy to greet the attendees, please. Thank you. Good morning, everyone. It's great to see my colleagues, Xiaolan and Sarah Cao. We work very closely with our team in China to work with companies like yours to help you consider your expansion into the United States by way of South Carolina. Today, you'll hear from our team of experts. We have a local attorney, a local economic developer, and my colleague, Wally Wong, who is here in headquarters with me, who can help you along the way. So, thank you again for joining us, and I look forward to a wonderful discussion with you. Xiaole? 我们现在简单的说一下，刚刚我们 Amy 对大家的一些祝福和欢迎。就是 Amy 呢，是我们南卡州国际战略和贸易的总监，然后她也是非常的高兴这一次今天早上能和大家见面，碰到如此多的公司的业界的朋友和同仁们。同时呢，参会的今天还有我们来自南卡的，比如说像是当地的经济发展和激励政策的专家，像比如说我们也有一些是律所的同仁，同时还有我们的一些法律的顾问也会在，还有我们像 Wally，他也是我们在南卡的一个资深的专家，然后可以帮助大家如果有问题想要去美国发展，或者是拓展市场，如果是对南卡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咨询我们的这个团队。然后最后是非常的高兴再一次能见到大家，欢迎，也非常期待接下来的讨论。刚刚有人说没有办法听到我们，那可能是你是不是没有打开那个扩音器？我们这边音响应该还可以，没有什么问题。那随着全球疫情的逐步稳定呢，不少企业已经开始逐步恢复全球人才流动。而近年来呢，伴随着中国企业国际地位的提升和企业实力的加强，越来越多的中国本土企业呢，正在走出国门，着力于海外市场。其中，作为全球最大的经济体，美国市场的开拓呢，往往成为各个企业海外市场布局的关键一环。但是当地的这个用工环境和法律制度呢各不相同，企业在海外的合规问题呢也备受关注，尤其是后疫情时期的企业办公形式的调整应对之道。对此呢，我们特邀了这个高盖茨律师事务所南卡办事处的这位叫 Wade McGreevy 先生来给我们介绍一下他们的律所，以及根据最新的案例分析一些公司法呀就业领域的最佳方案。So next up, I think I would invite Wade to introduce Kendall Gates. And Wade, if you can start sharing your screen, please. Hey. All right, can everyone hear me? Well, hi, my name is Whit McGreevy. I'm an attorney at K&L Gates in the Charleston office in South Carolina. And I do corporate and employment work here at the law firm of K&L Gates. 大家好，我是来自高盖茨律所的律师，我叫 Wit。然后我这边呢，我的住所是在美国南卡州查尔斯顿市，我的办公地点。然后我的专长是公司法以及相关的经济政策方面。So Wit，today, go ahead。
So today I'm here to talk with you about corporate and employment considerations as you open an office or a facility here in the United States. 今天呢，我就是和大家想要着重的探讨一下，如果你在美国开公司或者是开一些制造业的企业的话，您将会遇到的一些公司法或者是劳动雇佣法方面的一些问题。Wait, go ahead, please. This will be a very high level overview of the many things that you should consider, but we will start today with corporate law consideration. 在美国开公司呢是有很多的法律问题需要去考量的。那我们今天呢首先就从最主要的一些公司法方面的问题开始做一个介绍。Wait, go ahead, please. So first, we are going to focus on entity formation in the United States, which is the legal structure of your operations here in America. 那今天我们最开始是想要跟大家探讨一些或者是介绍一些在美国公司成立的一些问题，也就是您的公司会以怎样的一个法律的架构存在。 As many of you may know, there are multiple kinds of entities that you could select to use to conduct your business here in the United States. 可能很多人会听说过，就是在美国成立公司呢，公司的类型是可以有多种多样的，所以我们今天会讲一些这种各种形式的一些公司类型。Wait, please. We typically recommend that you select the entity that has the best tax outcome for your operations. 我们是特别建议呢，大家在选择公司类型的时候，首先是要考量一下你选择的公司类型它可能会带来的一些税收上面的一个影响，就是不一样的公司类型可能是对应的不同的税收。Wait, go ahead, please. The most common entities that are selected are either limited liability companies or corporations. 在美国呢，大部分人会选择的是有限责任公司或者是一个叫做 corporation 这样的一个形式的公司。Wait, go ahead, please. And another important consideration is where those entities are formed. 另外一个就是公司选择的时候的重要的考量点，就是你要看您的这个公司实体是在哪个地方会进行一些经营活动。In the United States, an entity can be formed in a state other than where the operations are, and we typically recommend the companies form their company in a legal sense in Delaware, even if their operations are in South Carolina. 就是在美国是这样一个情况，就是你选择的公司的一个注册成立的地点是可以和你的实际的经营活动的一个地点是区分开的。也就是说呢，我们是即使你的以后的实际的经营地点是在美国南卡州，我们州里边，我们也是比较推荐你去在美国的特拉华州去注册成立公司的。We make this recommendation because Delaware has a long history of corporate law and its case law precedent has strong protections for corporations and entities that are formed in Delaware. 我们之所以是推荐大家在特拉华州去注册公司，是因为首先一点就是特拉华的公司法的历史非常的悠久，然后这样的一个非常悠久的历史呢是可以保护大家的公司，有一些条款是对公司非常有利的。 One other key step in the process of forming an entity in the United States is applying for an employer identification number, also known as an EIN. 另外一个就是在成立公司的时候的一个重要的步骤呢，就是公司要去申请一个叫做
雇主识别号，也就是英文是叫做 employer identification number， 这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步骤。This number is how the government identifies your operations and is important for a number of other applications and tax filings. 这个识别号呢，是为了帮助美国的政府去识别你的公司的类型以及你做的一些经营的活动。同时呢，这个有了这个号也可以去进行一些税收方面的报税活动。It typically takes approximately 1 week to form an entity in the United States. 在美国呢，成立这样一个注册和成立的过程，差不多只需要一周左右的时间。We recommend that companies hire a lawyer to create their entity, and that lawyer does not have to be K&L Gates, but we routinely form companies in the United States for foreign investors. 我们是强烈建议，就是如果中国的公司未来来美国发展的话，注册公司的时候一定是要找律师的。这个律师呢不一定是我们高盖茨的律师，但是我们高盖茨在这个方面有非常多的一些经验，然后也帮助了很多的公司进行过这样一个注册和成立的事宜的协帮助。谢谢。One final thing on corporate law, we specifically are interested in tax consequences depending on whether.The company will be sending money back and forth between its home country, and that consideration can often drive entity formation and selection. 就是我们另外一个就是在公司成立的时候，我们还要考虑的一点就是我们的一些税收规划，税收的筹划，就是。有一些中国公司未来在美国成立发展的话，可能会考虑到我们有一些有了营收之后要把钱汇回到中国，然后可能再回到美国。这个的时候呢，可能我们就要注意这方面的考量，因为这个对于公司类型的选择也是有很大的一个影响的。We will now move on to employment law considerations.现在呢，我们就开始来讲一讲一些美国的劳动雇佣法方面的问题。The employment laws in the United States are very different from many other countries. 首先一点要说明的是，美国的劳动雇佣法和世界上其他地区的其他国家的法律是会非常的不同的。The United States has a reputation for being a litigious culture, which is to say that we frequently find that companies are sued as a result of their operations in the United States for things that might not be litigated in other countries. 在美国呢是整个的一个公司或者是整个的一个职场上面是有非常强烈的一种诉讼的文化存在的，也就是说公司有可能会因为大大小小的事情而被告，而这些事情呢可能在其他的国家并不是一个可以成为公司被告的一个理由。 In order to prevent these lawsuits, it is very important to have a grasp of employment lawin the United States. 为了防止公司呢就是被诉讼，我们是觉得大家非常有必要稍微了解一下美国的这方面的一个劳动雇佣法法律问题。 Harassment and discrimination claims are among the most common employment law claims that are brought against companies.在公司雇佣法里边，大部分的时候最常见的一个诉讼，对于公司的诉讼就是包括像是骚扰或者是歧视方面的一些诉讼。Employers
who are from foreign country backgrounds can sometimes find that harassment and discrimination in the United States may not be the same as harassment and discrimination in their home country. 来到美国经营或者是成立的一些公司呢，会经常，外国公司会经常的发现，就是他们所理解的，在美国职场上所理解到的这样一个骚扰或者是歧视，跟他们的本来的一个国家，比如说跟中国的理解是非常的不一样的。For example, we have a foreign company who we do work for, who had a director who wanted to motivate his employee by yelling at the employee in front of the employee's coworkers. 就是我们现在来举一个小小的例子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不同。比如说呢，我们曾经会碰到一个客户，然后他们公司呢会就因为这样一个小小问题被诉了。这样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他们的主管想要去激励员工，所以呢就是在大庭广众之下对于员工进行了大声的一种喊叫，或者是相当于是一个比较用比较一个粗鲁的语气去讲了一些事情。This kind of behavior is not acceptable in the United States, but was acceptable in the director's home country. 这样一种的大声的喊叫在美国职场上是不能够被接受的，但是对于可能这个主管他本来的国家职场环境里面来说，这是一个可以接受的事情。To make sure that companies are prepared to meet the challenges of American employment law, we recommend that the companies hire an American Human Resources Director or a foreign national with significant experience in the United States. 所以就是如果公司未来要来美国发展的话，我们是建议大家要准备好应对美国法律雇佣法方面的一些应对和挑战。我们的一个建议呢，就是大家最好是雇佣一个美国人来作为一个人力资源的主管，或者是你可以聘一个外国人来作为人力资源的主管，但是这个外国人呢，一定要有非常资深的对美国职场文化的理解。Kano Gates is fortunate to have two major Chinese offices located in Beijing and Shanghai. 我们高盖茨呢非常有幸在中国也是有两个办公室的，一个是在北京，另外一个是在上海。然后这个地点大家可以看一下，也是在我们的 presentation 里面有展示的，都是在非常不错的地段。Our colleagues in Beijing and Shanghai help us to advise our Chinese clients and ensure that they are in compliance with US and Chinese law. 我们在中国办公室的同仁们呢，也是会帮助大家去帮助中国的客户更好的去合规中国和美国双方的一些法律。If you need assistance in corporate and employment law in the United States, you are welcome to contact me. My information is here on this slide, which we can provide to you after the presentation. And my colleague, Ford Graham, who is the former head of the South Carolina International Office of the Department of Commerce, and now works with us to help foreign companies as they locate in the United States.
最后呢，就是给大家展示，就是大家如果有美国的劳动和雇佣法方面的相关问题，当然是欢迎大家联系我们。那我个人的联系方式和一些基本的信息呢，也是在现在的这个 PPT 中可以看到。然后除此之外，我们还有一位同仁，叫做 For Graham， 他也是我们南卡高盖茨律所一个非常资深的法律方面的顾问。他曾经呢也是在美国南卡州商务厅有过非常长的一个工作时间，帮助过很多的中国公司来到美国。这些 PPT， 关于我们两位介绍的这样一个 PPT 呢，我们是可以会后发给大家的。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欢迎多多联系我们。Okay. If you have any questions, feel free to ask. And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time. 最后就是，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的话，现在可以来提问。非常感谢大家对我们的一个关注。Thank you, Wei. 感谢 Sarah. 那现在我看好像没有人提关于公司设立和劳动法的问题，那我们就进行下面一个项目。那各位如果等一下有问题呢，也可以提出来。Okay. We're moving on to the next topic. So, 凭借诸多的优势呢，南卡罗来纳州在全球市场的地位举足轻重。其中最为重要的两个因素在于其地理位置。一个是其地理位置位于美国高速发展的东南部，条件得天独厚。北美最高效的港口查尔斯顿港位于四通八达的交通网络中心地带。南卡州的那个物流呢，设施完善，成本相对较低，劳动力素质高，电费与房租相对便宜，气候温和，适合设立各种制造型的或者是企业或者是数据中心，家电、家具制造、汽车零部件、纺织行业门类配套齐全，这些有利于企业发展的环境皆为南卡独特优势，并将继续发挥作用，吸引中外企业的投资。这一次呢，我们也邀请到了切斯特郡经济发展局的同事 Chris Phillips 先生来给我们介绍这一个郡的和南卡州的相互关联以及发展。We now would like to have Chris Phillips from Chester County to introduce the county and in relation to South Carolina its development. Thank you, Chris. Thank you very much. Are you mute? Okay. You can hear me? Yep. Perfect. So my name is Chris Phillips. I'm an economic developer in Chester County, South Carolina, which is a county that lies in between our state capital of Columbia, South Carolina, and a major metropolitan city in Charlotte, North Carolina, just across the state border. Okay, 大家好，那今天我名字叫做 Chris Phillips， 那我呢是来自 Chester 这个郡，然后我的工作呢是这个郡的经济发展方面的一些专家。我们这个郡呢是位于美国南卡州，我们的首府哥伦比亚市以及北卡州夏洛特市中间的一个地带。So tonight I'm going to introduce to you Chester County, but really kind of focus on what we do and what all of our economic development counterparts across the state of South Carolina do for companies that are looking to expand into our counties and into South Carolina. 今天呢，我们是给大家主要介绍一下我们的这个郡 Chester 郡。那主要的一个着重点呢，我是想要讲一讲就是我们的工作是什么，以及我们的一个经济发展，南卡州的经济发展局的一个工作是什么。这样呢，大家可能会对于如何来美国，或者说如何来到我们郡成立公司，有一个更加直观和准确的了解。In Chester County, we like to say that manufacturing is both our heritage and our future. We are a county that has traditionally worked with a lot of manufacturers, from textile companies to now we're high in food and beverage and heavy manufacturing such as
steel and other types of equipment manufacturing. Okay. 对于我们这个 Chester 郡来说呢，制造业是我们既是我们的一个传统，也是我们未来发展的一个方向。我们有非常悠久的制造业的历史。那在我们郡里边呢，我们郡是曾经是一个纺织业的一个主要的一个郡县，同时现在我们也在做一些经济转型方面的工作，比如说现在来说在我们郡里边，食品制造业以及像是重工业，比如说像是钢铁这样的一个重工业，包括机械制造业也是我们郡重点发展的一个方向。Like many counties across South Carolina, we also have a large range of international companies, such as in Chester County, we have Sun Fiber from China. We also have GT Tire from Singapore and companies like Outokumpu from Europe. Okay, 在我们这个 Chester 郡呢和美国南卡州的很多郡一样，我们也是有很多的国际公司来我们郡里边发展。比如说，在我们郡里边就有来自中国的 Sun Fiber， 以及像是来自新加坡的交通轮胎，还有来自欧洲的一个公司。Most recently, E&J Gallo, one of the world's largest wine manufacturers, announced that they were building their East Coast location in the United States in Chester County, which will be a $423 million investment, creating 496 new jobs. Okay, 现在呢，就是世界上最大的一家酒类制造业公司呢，也是宣布会来到我们 Chester 郡发展。它也是可以说是美国东，它把它的一个最大的一个生产基地放到美国的一个位于美国东部的一个生产基地是放到了我们 Chester 郡，这样一个公司来到我们郡里边呢，也是会给我们郡带来非常大的一个投资额以及带来很多的就业，比如说这间公司将会带来497个就业的岗位。So now I will discuss with you what we do.On the local level to help you find the right location within our counties and also work with the state government of South Carolina. 现在呢我们就是想和大家分享一下从我们的一个郡县政府的角度来说我们是可以如何帮你在我们郡里面找到合适的一个发展的地点以及我们是如何和州南卡州政府通力合作为大家的经济发展和来美国发展做好铺路的工作。The first thing we do when you reach out to us is we really try to find a location that's going to be a great fit for all of your business needs and a location that's going to help you attract the employees that you need.Okay. 那第一件事呢我们想要说的就是我们会积极的努力帮大家找到一个公司的一个经营地点或者是一个工厂的所在地然后这个地方呢我们是可以满足大家所有的一个经营活动的需求它这个地点呢我们是希望它可以帮助公司能够找到您需要的能雇佣的一个员工它可以比如说员工可以很方便的来到你这边来工作As Wally is about to discuss incentives, one of the biggest jobs that we have is to help coordinate business incentives for you to help offset some of those upfront development costs and ongoing operational costs that you might have. 待会儿呢，我们 Wally 可能也会讲一讲这方面的一些问题，就是我们这个呢是会帮助大家去减少一些外包方面的一些成本，然后可以。减少你的一个经营的成本。Once you choose your location, we then start working with you to help you identify, attract, and hire the employees that you need in your new manufacturing operation or headquarters operation.
一旦你的经营地点选定了以后，我们可以帮助大家制定一些策略或者是政策，然后可以吸引到吸引到相关的工人来这边的工作。不管你这边你在我们 Chester Jean 的公司形式是总部还是说是一个经营的公司。As an example, we are currently working with E&J Gallo Winery to start attracting the employees that they need, and also developing some marketing materials to attract those employees. And we do that working closely with the state of South Carolina. 就像我现在可以给大家的举的一个例子呢，就是我们刚提到的那个 ENG 这样一个酒类制造商，他来到我们州里边呢，我们也是帮他做了很多的去雇佣，去吸引雇员，去吸引当地员工来他们公司工作的活动。比如说我们同时还跟南卡州政府通力合作，帮他们去做一些宣传业。And then we also work very closely with the state to help our companies with their supply chain management, to identify vendors and customers, as well as work on their logistics and other business operations that they need help with. 除此之外呢，我们也是会帮助来到我们郡的公司去更好的管理他们的供应链上面的一些团队和伙伴。比如说公司如果你想要找一些 vendor， 或者是想要找到你更好的找到你的客户群体的话，或者是你想要找到当地的一些物流合作伙伴，我们也是可以帮大家去做这方面工作。And then finally, we provide support once you're here and in operations. If you ever need anything, we're here to help make you successful in your business and in your new United States venture. 最后呢，我们还是想跟大家再去总结和重申一下，就是如果你一旦来到我们郡发展的话，对于你，我们是可以给你一个全力的支持，帮助你的公司获得在南卡州在我们郡的一个成功。那谢谢大家。So in closing, in the future, I would love to show you and tell you more about Chester County and the great state of South Carolina. And I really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today. 最后的最后，像大家跟大家说的就是也希望能在未来给大家更多的去介绍我们郡，然后展示一下我们郡的魅力，同时也给大家讲一讲美国的南卡州，包括我们郡的一些优势。谢谢大家。Thank you. 谢谢 Sarah. Thank you, Chris. Okay. 我们在这个进行的过程中有一些问题，我们先简单的回答一下。如果还需要展开的话，我们等一下可以再继续展开这些问题。那么南卡罗来纳州的商务厅呢，是国际战略呢，始终是聚焦于全球的招商引资。那么诸多的世界级的品牌呢，比如说海尔、沃尔沃、宝马，还有巨石、严峰，皆在南卡取得了商业成功。南卡罗来纳州商务厅的高级项目经理沃里·王鲁先生，我们现在呢就邀请他，有丰富的经验，我们现在呢就邀请他来介绍一下南卡州的这个投资政优惠政策。谢谢 ，Thank you， 王鲁。You can share your screen. Thank you. 这个我们就用中文进行了，好吗？Sorry, Chris, Wei, and Amy, Wally is going to talk in Chinese and we won't translate for you. Sorry. Yeah, you guys already know everything. So, okay, 大家早上好，我叫王鲁，我是南卡商务厅的项目经理。我的工作的话，具体就是负责从企业帮助企业的话选址。选址优惠政策，然后到落地的整个操作，然后今天的话，因为这个优惠政策，今天我花一点时间的话，给大家介绍一下，简单的介绍一下南卡的优惠政策，当然这个话题很大，谈上去的话，如果要讲细的话，估计能讲好几个小时，但是我会把它尽量的，用最简洁的语言，然后做一个非常就是。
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吧。然后所有的优惠政策的话，我们先谈优惠政策之前的话，我们必须要了解，就是在美国的企业它的税务结构。在美国的话，需要交的税的话，分为联邦税、州税和地方税这三大类税。其中联邦税里面的话，最多的联邦税里面最主要的话就是一个联邦的企业收入所得税，还有一个是工资税。工资税的话，它是这个联邦收入企业所得税的话，类似于我们国内的这个国税，但是的话它的税基是企业的利润。然后工资税的话，其实这是类似于就是国内的像这种叫做社保，然后还有再加上社保，然后还有三金五金的这样的一个总称。但今天的话我们在这里就不做详细介绍，就是联邦税的这一块，因为它具体内容里面是非常多的。然后我们再看第二类的话是州税。州税里面的话分州的企业收入所得税和销售税。在美国的话，美国呢有几个州的话，他们是真正没有，就是州的企业收入所得税的话只有两个州，然后大概还有五个州的话，四个州到五个州的话，他们没有，他们这个叫法不叫企业收入所得税，而叫做 gross receipt tax。然后的话，剩余的话，他们都是叫做州企业收入所得税。所以说的话，美国的五十个州当中有48个州有州企业收入所得税，或者是等价税，等价税。然后，另外一个州的主要的税收的话就是销售税。这个销售税的话，几乎是，也是有个别的州是没有，但是绝大多数都有。地方税的话，主要是指的是财产税。当然这个的话对于我们中资企业来说，它相对来说是一个最难适应，因为我们在中国是没有的不过也很快了，地产税快出来了。这个财产税的话跟地产税呢有点类似，但它的征税的范围的话是企业的设备、厂房和土地，这三个基本上就是固定资产。但是设备的话，它的在我们南卡的话，是设备呢是在7年之内的话折旧到10%的残值，然后土地和厂房的话基本上是按照就是市面的价格，就是市场价值作为税基。所以这个就是简单的一个企业的话在美国经营它所需要面临的主要的税。当然还有一些像还有跟联邦相关的，比如投资类的这些的话，这个都不是主要企业所需要担心的就主要就企业所要承担的主要是这种5种税率，好吧。当然还有一个叫做 franchise 税，这个税的话它其实对企业的经营影响不大，因为它的总值是非常的小的所以这里面我就没有列出来。那么优惠政策是干什么呢？优惠政策就是我们作为政府，然后是为了帮助我们的这个客户企业的话针对降低我们的这个赋税税务负担，然后从而减轻我们的这个销售就是运营的成本。那么的话它所以在南卡的话我们这个优惠政策呢可以分成这样的五大类。第一类的话是税务减免。税务减免的话主要针对是州的企业收入所得税和财产税。然后还有税务返款。税务返款的话这一块呢我们是主要是针对的是工资税，还有一个我们南卡还有一个港口使用方面的一个优惠政策，这也属于返款。过会我会介绍一下。然后还有现金拨款。现金拨款的话这是我们州政府的话用于帮助企业的话购置土地和建造厂房以及进行土地开发的费用。我们就是帮助企业的话力所能及的帮助企业就是降低在这一块的成本。然后还有销售税的豁免。销售税的豁免的话就是这一块我们基本上生产制造企业的话其实这个税的话它的税率对于企业来说税率就是零过会我会详细介绍一下。另外还有个劳动力招聘和培训的优惠政策，这个的话是
是我们已经有了大概有60年的历史的一个非常久远的一个政府的优惠政策。简单的说的话，就是我们来帮助客户公司，根据公司的要求，然后我们来帮助公司进行招聘，通过我们的渠道，然后招聘，然后还有帮助企业的话进行训练，这些工人，所有的费用的话就都是由我们政府来承担。 这个就是优惠政策的类别。那么下面的话，我就简单介绍一下，因为详细的内容非常的详，非常多。那我就主要介绍几个最重要的，就是一个怎么说典型的，就是优惠政策类型，好吧？那么我们先看对应的税种的话，我们先看第一个，针对的是州的企业收入所得税。南卡的税率的话，南卡州的企业收入所得税税率是 5%。 这个是在美国的48个州当中的话，我们是排名第七，然后，当然现在的话就是，联邦的企业收入所得税，我们是州的层面也是没有这方面优惠政策的，而联邦的话它也没有这样的优惠政策，所以说不在我们的这个讨论范围内。对于这个企业收入所得税的话，我们提供的。 提供的这个优惠政策呢，主要的话，第一个就是，根据就是我们设立的这个全职就业的数量，然后每一个数量的话，您在南卡这边创造的每一个优惠政策的话，他们都会，我们都会给一定额度的税务抵扣，就是减免额度。 那这个减免额度的话是根据，从2750美元每个就业至1000美元，不等，因为它的数值的差异是基于这个我们未来具体公司设置的这个郡县所它所处的这个经济发展的程度，就是类似于我们中国的话，越是到。 相对欠发达地区的话，那么奖励的额度就会更高。如果是在已经是对它发达地方的话，那奖励的在这一块的额度的话，给的这个额度呢就相对要低一些。还有一种的话，就是依据我们的设备，我们在设备上的资本投资，那么就是根据就是美国国税局的它的这个叫的折旧表里面的话。 不同类别，我们最会赋予就是最多25%的额度的话，是用于抵消企业的收入所得税。这个的话，当然我们还有其他的方式在这里的话就不做介绍了。就是基本上就是说，您的就业和您的资本投资，我们会都有这个退税的额度，就是不叫退税的额度，叫抵扣的额度。 另外一个消费税，南卡的销售州的销售税的税率呢是6%，但是刚才我说了，因为我们是对于生产制造企业来说的话，生产企业所用的所有的机械设备、生产原料，还有这个它的电力，就是动力这一块，包括包装材料，而且还有部件等等等等，这些的话，凡是和生产有关的物料资料的话，生产资料全部是免税的。 这个的话，就是在，这个呢，就相当于我们，给企业的话，它的生产的采购成本上，减少就是降低了6%的成本。所以说这个的话，就是我们未来企业最不用担心的一个税率。然后还有财产税，财产税的结构呢，财产税的结构的话，就是当然它是一个地方税啊，它不是一个州税，它主要是在这个郡和市这个。 这个层级来收的税，然后它的计算的公式的话是基于我们这个财产的价值市值，然后乘以一个估值的比率，然后再乘一个蔑税率，当然这样的一个公式，所以说的话这里面我今天也不做详细介绍，就关于这个什么叫蔑税，这个蔑税的话是跟。 是跟每个学区是有关系的，因为最终的这个财产，我要说一下，就财产税，我们地方政府的话，收了财产税是用来干什么的？它其实是主要用于当地的学校，
还有道路的建设，主要大部分的话，是用于这个学校的建设，所以说呢，它还是这个用途的话是非常明确的，然后这个差旅费的优惠呢，政策里面的内容的话，我们主要是要包括，第一个呢就是库存在南卡的话是不需要缴纳这个财产税的，这个的话，而且还有无形资产，还有这个污染控制设备，这个都不需要缴纳财产税。然后，它的这个方式的话有，如何进行，给企业减轻这个财产税的税负呢？那么我们有几种方式，第一种的话就是税率折扣，任何的话$50,000以上的资本投资，在南卡的话都会自动获得这样一个为期5年的税率折扣，减税额的话在20%-35%之间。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费贷税，费贷税的结构的话相对比较复杂，这个因为今天来的这个一些嘉宾当中的话有些公司的话正在就是和我们在做这个相关的沟通，然后这个到了那个阶段的时候我会再做详细的介绍，因为它相对来说相对这个结构比较复杂。那么的话它怎么样呢？这是一个地方政府的话给的一个长期的一个税率的减免，然后它可以就是长达30年，在投资额度比较大的时候的话可以就是减免40年，然后大大的将这个估价比率的话从10.5%降到就是6%。如果是在一个大规模的大型的项目里面的话，它可以降到4%，所以说它的这个减免的程度是非常的大的。然后那后面的话我们再讲一下返款的话我们主要有两种返款。第一种返款的话它是叫做 JDC， 叫做就业发展返款，它虽然叫 credit， 但是这个事实上的话它不是一个抵扣额，是企业的话可以实打实拿到现金支票的。它这个返款的话是怎么样的来做的呢？它的原理是这样的，就是您呢来南卡建立工厂，设立公司，然后雇佣员工，然后呢业主的话还要交联邦的工资税，但是我们会按照一定的就是计算方式，然后根据投资的具体的情况，然后会按一定比例的话将公司所交的联邦的工资税的一部分返还给企业。这个优惠政策的为期可以是长达10年，它的数量的话，当然它的主要的用途的话是用来抵消就是工厂建设的费用，或者是基础建设，这个建设包括这个我的工厂的设施，我的工厂的比如说现工厂的改造的费用，或者是新建工厂的费用，或者是我工厂附近的我工厂所需要的这个基础设施的建设费用。然后但是这个它是有条件的，就是我们给予这样的一个返款的话，因为这个是将来每个月的话每个季度当我们企业在做完报完这个工资税的话，工资税以后呢，我们南卡的税务局会税务署的话会把一张支票的话寄给，就把这个每个季度的返款额是以支票的形式再颁布给企业的。那么因为它是有一种类似现金的奖励呢，那我们是有一定条件的，它的条件就是说企业的话需要为员工提供那个福利需要提供那个包括医疗保险在内的福利，同时的话要承担至少50%的医疗保险的月费。事实上的话在南卡这边包括在美国的话基本上的话平均企业所承担的这个医疗保险的月费的话，它的大概是承担是75%-80%，这是最绝大多数公司所承担的额度，但是我们没有要求那么多，您只要是承担50%就可以了。返款额度的话会受公司所在地区的经济发展程度，当然它的额度的话也是
越是欠发达地区，那么返返的返款的额度会越高。同时的话，以及就是您的员工当中超过当地平均工资水平的数量，如果是您的员工当中超过这个当地的平均工资水平的人数越多，那您获得的返款也越多。另外一个返款的话是这个港口流量流量返款，这个的话是我们主要是为了鼓励，就是我们的企业的话，尽量使用就是我们南卡州的查尔斯顿港。这个港口的话是目前是美国的第九大集装箱港口，是东岸的东岸的话的第三大集装箱港口，还是第四的第三大，对，仅次于这个仅次于纽约和萨尔大港。而且的话是美国效率最高的港口。其实我们的大多数的这个南卡所在的企业的话都在使用查尔斯顿港口进出它的货物。这个返款的话它的这个原理是这样的，就是说您这个只要是您的这个集装箱的量的话是以比前一年超，只要是能达到5%的这个增量这个增长，那么所有的增量部分每一个40尺柜，我们港口的话是向公司返款$200。这个的话这个可以，但是现在目前的情况下，因为现在这个运费是非常的高的，对吧，所以感觉$200不算什么，但其实在正常的情况下的话还是很可观的。比如说像从美国的话到中国的货柜，从查尔斯顿港一般的话从$300到$600不等。如果说您能够返掉200的话，那其实那给您的这个节省的就从1/3到2/3这样的一个区间呢。当然从中国过来的当时正常的情况下的话，可能在2000美元的时候大概有10%的节约，但是现在不好说，因为现在的话的确是太高了，16000美元。现在差不多降了一些了，大概是在1万到1万3千美元，一个集装箱不算什么，但是这是一个非正常状态，这是两类返款。那么最后一个的话就是一个其实现金奖励。那我们现金奖励的话，这个的话也是一个现金奖励的给予的话是完全是要基于就是企业的实际的需求。如果是我们也有的时候也会看到有的项目的话，它没有任何的这个基建的需求，也没有厂房的改造的需求，或者是也不需要新建厂房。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它或许的话可能就拿不到任何的奖励，现金奖励。这个现金奖励的话，我们主要是帮助企业用于购置的土地，和厂房建设或者厂房改造的，或者是厂房的附属的这个基础设施的建设的费用。一般的话就是我们需要和这个企业的话有一个签订协议，如企业未能在承诺时间内完成这个投资额和就业数量的话，那么会按照实际所发生比例的话进行返还。这个就是一个现金奖励的原理。那么还有最后一个的话就是关于劳动力培训的和招聘和培训的一个优惠政策。这个的话是我们1961年成立的机构我们有专门的一个机构，有很多的同事的话都在这个机构在帮助我们的企业在训练我们的员工。这个的话就是刚才我讲了它的原理的话就是您来到南卡的话，我们会帮您招聘工人，然后训练他们，按照企业来训练训练这些那个我们培训这些工人，但是培训的方式非常灵活的这是我们政府之间和这个企业的话是可以协商的。他的这个培训的方式有多种多样的所有的费用的话都由我们来承担。还有另外一个这个机构的话，它的主要还有另外一个功能的话是帮助我们现有的企业的话进行持续的在内部做这个改进。或者是还有有经验的我们这边有经验的咨询师的话还会帮助这个公司建立学徒培训制度，这是一种就是
类似于中国早期的像国企制度啊，或者就是现在的德国的这种就是学徒制度。这个的话就今天我们所要讲的简单介绍的南法的这个优惠政策，当然内容非常多，我今天只能提纲挈领的讲一下。最后的话我就是先强调一下，就是我们南法的话是一个传统的生产制造中，我们的行业的话工业技术非常的好，比如像汽车、飞机、轮胎、复合材料、家电、塑料这些行业，我们有非常好的行业技术。同时的话在这个在这个食品加工还有这个新能源的这一块的话，当然尤其是新能源，我们在这几年的话，我们来南法州的投资的话是非常的，就是增加的速度非常的快。最后反正就是这个今天就是我今天所要跟大家分享的。以后的话有什么需要我们可以就是私下再沟通。好，赵乐。谢谢沃里，谢谢王鲁。OK， 然后我们现在给大家一点喘息的时间，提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提。然后我在这里呢要感谢辽宁贸促会、河北省外办商务厅、邯郸市外办、临沂商务局外办、山东装备制造业协会、山东国际投资促进中心，然后杭州贸促会、哈尔滨贸促会、大连贸促会和辽宁贸促会对我们这一次线上会议的支持，谢谢大家。然后目前有几个问题，我们基本上在对话里面都已经回答了。最后的一个问题是，查尔斯顿港当前的效率，那我不知道这个是沃里是不是能回答？现在的话，目前查尔斯顿港的话，我们非常的，当然现在的话，就是可能大家已经说了，这个我们邻居萨瓦纳港的话，它的港口已经100%的容量用完了，已经无法再接纳新的货物。但是我们南海的话的这个港口的话，查尔斯顿港非常的，我们非常的这个幸运，我们在去年的话，我们新的这个一个码头刚刚启用。所以说我们目前的话再加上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因为是这个港口是我们州政府所有的，也是我们州政府运营的，工会化程度非常非常的低。所以说的话我们基本上现在我们仍然还有这个还有足够的容量的话来接纳新的货物。我们也在就是我们港口同事也在想办法就是增加就是港口的处理速度。还有之前郭总问了一个问题，就是关于这个第一阶段谈判的关于关税的这个问题，到时候我们整理一下发给你吧，这个清单就是哪一些商品什么样的关税的这个清单，美国商务部应该是有公布出来的。然后下面一个还没有回答的问题就是关于这个电力和能源供应的方面的问题，那应该还是沃里来回答了。电力你来这边，我可以这么讲，你根本就不要担心电力供给的问题。我们的电力的话，供给是非常的充沛，而且南卡的话的平均电力是比美国的平均水平要低的，大概现在是，最新的话是在大概不到现在的话，原来是6.63厘。差不多就是4毛的人民币，但是现在的话已经降到了五分几，不到6分1点。所以说的话，主要我们现在的话就是我们的电力结构里面的话是51%的话是核能，所以说我们的话这个这也是我们这个电量相对便宜的原因之一。然后其他的。水的话，因为南卡这边水的供应的话，在绝大部分地区，我觉得应该说，南卡的话水气也非常发达。我们目前还没有在水和电这两块的话做了那么多项目，很少有这个瓶颈的。除非当然，不排除个别的地点的话，可能客户喜欢地点那儿的话，有可能因为这个基础设施不完善。可能会有这个供水的水的供给量的问题，但是一般的话都不会，对我们来说这个都不是大问题。
下面一个问题是，目前南卡州劳动力资源是否丰富？这个好像也要窝里来回答哦。南卡的劳动力资源是这样，就是我们南卡的人口增长速率的话是差不多2%，在美国的话是基本上在美国的前十位，所以说劳动力的话的增长速度还是相对比较快的。比如说差苏顿的哥伦比亚，差苏顿哥伦比亚，然后还有格林威尔这一线，连着26号高速公路，还有包括约克郡这边。我们每日的净增长的话，人口的话是差不多在平均从30到50人左右。所以说的话，就是而且南卡是美国不多的，应该说是在人口净增长的增长速度比较快的几个州之一。主要是因为我们现在的话，就工业技术项目、工业物流项目的话是非常的多，还有好多的这个北方企业的话，目前是有这种趋势的，是在往南方迁移。这样的话，它的这个就业的人口的话，尤其是大量的一些这个高技能的人口的话，也是随着工作机会也在逐渐迁移到这个地方来。我给大家讲一个例子，就是沃尔沃工厂建立的所在的伯克利郡的话，当时在它因为这家工厂的话，因为沃尔沃工厂的建立的话，在当地的话就是也就是大大推动当地的人口增长。它的而且增长的主要的原因的话是外来人口的迁入，那个造成的增长。所以说劳动供给的话，目前来说当然也不是说是没有挑战，因为现在劳动力供给呢，在美国的话，整个美国都是一个巨大的一个挑战。最主要的是因为这个，当然原因的话是有多样的，主要还是跟这个疫情有关系。但是这个呢，我相信的话，它是一个短暂的，一个暂时的现象。我们现在目前已经从今年开始的话，从7月份以后的话，我们已经都看到了，就是这个劳动，就是越来越多的人的话，又重新加入到这个劳动力市场来了。所以说的话，在企业的这个招聘的这一块，招聘的还劳动力供给这块的话，已经逐步得到缓解了。好像目前没有更多的问题了，那各位再消化一下。接下来我会把我们这个线上的会议的视频整理一下，然后如果各位有需要，我可以发给各位，然后进行存档。然后OK， 基本上就到这里。OK， Thank you Amy， Thank you Wei， and Thank you Chris。感谢南卡总部和高盖茨律所和切斯特郡对我们工作的支持，也感谢各位抽出时间来参加我们的线上会。那今天我们就到这里，如果各位有问题，我们线下再互相沟通好吗？ OK， Thank you， 大家有一个愉快的一天。 Thank you guys， 拜拜。